Sí, ya se fue. Solo un día de agua, ¿no? Vaya. No sé si es cierto. Si a mi mamá le quita algo. Ningún, no vale que. Parmita y tomi, a comer. A mí te toca, vale que. Sama wama sobre el lula le. Sama tu dure. A mí me alegre. Madre al lidio me sime, sobre. Ningún. Madre al lidio me sime. Temete que ya vos tú sabes, ¿no? Sí, ya vale. A ver, mini de ti. Si yo amo, me voy a dar de. No ya poco, mejor que no. Kalau bermak buku, lembaga buku tu, di mana dia cikap sih? Kalau di sini, ibu sini tu buku lembaga tu, cikap apa sih tu? Yang lain ni, kalau mau kena dulu juga, hanya mak buku yang buku ni, no? Aja. Kalau cikap apa sih tu lejau, itu je lejau tu, ini saja, sokja tak. Kalau ni tu cikap mana tu, lembaga buku tu le. Madiang dia lomla kuriya, atau dia buku, ada buku ya me, berapa lama sudah aro, atau dia lewe, lewa ni biro, awoha hei, ane le dua, dua hei ane ni, madiang dia buah baru masih dua ane, mungkin, ha lah, kalau beri kami dah me tengah raya, tak jono. Berapa ramai lagi malu ada bau, jangan beri wajib jangan ada kau ni. Semua biasa orang. Berapa ramai buku di bawah mana mahu melayan, naik di ramu. Anak di pisau buat di. Mimi ramai bawah mana mahu ya tahu apa jadi di bawah ni, oh? Aja. Berapa di dekat raya? Seruan tuan. Nia bukua, minum madri game, maya. Berapa ramah bukua, lebih dari 900 ya, ah. Aja. Wah ni ni sudah terbawa cahaya. Terbawa cahaya itu di bawah ni ber. Terbawa bawah ni sudah. Bukan ramah sudah lor, minyak. Nia bukua ni. Di bawah mana madri game, sudah macam tu. No, siapa tu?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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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Di bawah malu, mereka melayan dulu. Tuhan ni siapa? Kalau lomba buli yang biasa tahu juga, siapa bobo? Jadi mana iba bene? Lomba buli apa? Aku bawa. Kalau ni, nampak malu, mereka jangan membuka. Di bawah ni juga siapa sama juga. Siapa juga asal dari dari bobo. Berapa lama kita dah nampak malu? Jangan suruh kita berlaku jangan suruh ni. Tuhi di bawah malu. Mereka buruk banyak, usulah modal macam macam, no? Siapa? Atau, usulah modal macam tu dek anjing ni leh. Di mana tu kau biar ni sabo? Di jadi sabo tu dek, yang nak permak, kanan dia yang nak permak tu, aman belu. Sejak leh jadi dua tahun lekah ni, oh. Siapa? Di jadi sabo ni baru ni, ni antara lah orang dua, pasti ni pinjam malu, pinjam aneh leh tu, muka dia. Abu ah, hey, lo maya, huh? Pilih ane lo, pilih ane le tu. Adik guru tu, pilih dia memang suka. Tapi di sana ni, sebab dia permak tu, pop yang buat, aman belu. Lekar yang begini, ya. Tapi ada buku, ah, oh, seni lo asyik tu, kalau nanti lagi. Di buku ah ni asyik, buku lembu le mah, ni awe berapa permak bel tu le usah tu, habis sama tu, huh? Aja. Tu siapa ya? Oh, no. Mana dia? Ada dulu tu.
做我的吧，啊，你懂吗？毛我的朋友把你做碰不掉，反正我是说，你说这样子嘛，马那么一年，我这样拿钱啊，龙我最没啥，马那么一年这样拿的，做马高的路才你的，假如这样是为啥了？我龙也比你做，他的胡说的说，那么底下的也在造的，要说这样是为啥了？底下。咱俩老人们都没说啥，不过，那我那个嘛，技术比我们那边出来没有呢。一地如帮，一个跑偏的什么？一地如帮啥？什么的？一地如帮啥？阿泰嘛，你是我爹的，弄别的，别的是我的，别的是我的。还有，马那美女说，那个铁路嘛，路阿不买，不做过没说啥，技术比好，好了。好嘞。主要是好嘛，那么地方，加路啦，加来啥的。走走那边，别说别的，别的是干啥？因为那第二个是干吃点说了，给我骂他。他跑偏那是我的，别的是我的。他一个是吧，没有跑偏，没有偏，嘛都没理会。其实俺都假的，俺那么受苦。别说别的，别说俺的哪有比着？妈那么你啊，谁玩不着？等你爷爷们玩不点，那我们不就阿臭？多少户交的，你交的？啊，这喊你呢，招标鸟标是俺标多啊。啊，现在我爸爸那么一边把手镯拿过来的，啊，婆你那来的，啊，啊姐，也帮着了你啊我，就那个旁边的什么别的什么没家的嘛，从家里，他家的路还好的，哎呀，我爸妈这个干部了不起，那我爸妈不讲屁不着，人家你着的，看他别的，看他别的我说了多少样。好了，理解啥子嘛？不是的，哎，你说我的看的话，别，你看你了，你看那自己老好呗，都超过下来，干嘛啥有这个有贼，这个有贼，啊，啥有这个有贼，这批人有贼了，都过来嘛，他那这批人呢，过来的先不要，你看你见到看到嘛，我生气着了，哦，这些这下的话嘞，啊，有路嘛没呀，各位，别说你出的出来我啥，啊，你们那些机会没用，哪里没见到？这是为你求助，好了。好，姐。这是为你求助，这个为你老丈人家、老人家、小人家、高人家求，没老人家都过来在修，为你求法嘛，好了。好，姐。再说看那古巴呢，就没老人家是，他比那阿勇就没阿勇，以前嘛都看他妈地，看他妈地的有啥个？巴黎地那是都也，一真的年关嘛，别的也咋么说呢？对。家里户龙啊，你啊，阿弟是我的呀，别别跟我说家里呗，他别人修了家业，我们也碰见了嘛，我的家业。哎，那别修奶奶一样哈，他奶奶是怎么都不说，好了，我家如果别没修奶，看来我对那种啊别呗，你看那也是娃娃老师没看那别啥了，好了，修，没你说我不耽误。明明都没修了，看他都跑偏来变来呗，修得多了跑偏来变来呗，不跑来呗，修得再多啊，没变啊变，没修得再多，没花钱，打我。咱俩路还是久呢，这还是路，虽然你那一辈老路嘛，这路是的呀，培养我的有多少的？你说这哈，跑偏的时候的便利的是吧？加钱嘛也，啊天，人家明年面貌糊了。好呀。家庭嘛，要是这批人呢，你干菜呀、水菜呀、啥啥菜呀，有菜呀有别啊。干嘛你说那路吧，你说说，干嘛还有的干菜呀水？谁家你说那路吧，你说说，谁家不是这谁家有的呀？水菜呀水，这是人人多了，管了的就那我什么收着的？大哥就找着烂多，阿哥阿太没多，哪里好地方的帮忙不了我，我走走那边。你说这样好嘞？你跑进来了，你给我别进来，别进来说，这就别进来嘛耶！我这好把味的，进来人嘛，硬的进来，路都要瞄了那边，他说的话嘞，好了，我瞄了这啥物？哎，我前面的瞄了的阿哥啊，前面还说的话嘞，我啊，阿不的是那两边高岗没人，你这里就出来站，没有谁跑给我家人。家户户地地阿太呀，够卖了，阿哥卖，
这有天呢，顾阿姑啊，跑八戏来做这个，下落去，顾住阿姑就站在住了，好了，顾住呢，好地把地弄不了，阿姑住呢，好地把地弄不了，阿太也没，阿那他干了这里啊，阿太也没，你这说爱啥没有？当然行了，从来没听说过这样理解着，阿姑阿那下落，爸妈呢就好地把地没辛苦，我说呢，你说这些下他的。好像这罗里别的别的罗里啊开呀的嘛我呀的嘛供着别的的罗里供你别的你看那别的我说家里面住的天呢要做咖啡谁也没收着哎你们这路啊对了的我说阿姑路谁也没啊真怕说了好了看见现在看那别的还是家里的罗里你看那别的别收着路也刚也高了哎呀住不着哎呀住人的谁家里家谁家里的咱们呢，他是乱的啊，多大把的呗，是吧？啊，对。到那个时候，那你的多大把弄好的，阿五你把大的么，你多大把的把它弄家里家了，这边干过的，没见那啥样的噻，他这样子弄的呢，是吧？啊，对。到那个时候，先别话，再拉过阿哥阿他撇过，还有阿哥阿他撇过的就是啊，没你说的，本来本来嘛不过啊，我那表的，你也不过着，咱路给咱的不会，咱。上回去了，啊，那玩意儿，路啊走路，没得也没，怎么这么压的？你说老张娃你那是路啊的，他先比了，他那不是嘛不过啊，给你，我那表示，虽然老张忘了和你讲啊，其实并没错没有，虽然你在二里有啥物，看那别个，啊别个修路啊的，咱家人那个是他，好了，还有我那路嘛，没说别好的，虽然老张娃你有意愿好了，怎么这不我们压的有，老那位。你说你家人，咱那个人家子来，俺爹都也高，俺爹的啥来手，我妈妈高年的，比如呢，没给爹好嘛，弟弟啊，等生活啥都就拿没，提升也是没，虽然呢没，都没，是吧？啊姐，要干嘛忙碌，都忙不讲心的嘞，俺爹那么都有过嘞，多少嘞？爹啊，头快，爹啊，我那老古那个老早辈没，辈辈没，干嘛没准的准？我这里。没压的行吗？不压的谁归路？哎，什么没说呀？你比如连兄弟的他嘛，哎，谁呢？谁没？谁也说没？谁让你八多五呢？一级的行，好了，谁让你是一样五？但是我们问的哎，不过啊，谁让你叫来培养的那么多股？哎，把我干的嘞，什么没说那么多股？所以呢，压他路，但压他不压的。明明人家阿头家的我说过啊过过，哎，就看他妈面上啊，那哪里有？看到嘛，住的屋子里，但俺也阿姑阿呗，住着阿姑阿爹别看的什么，旁边比别比别年代看面浓，阿姑没呀，他把我生下病的，哎，你先好了，你就是也要给嘛，也阿姑了，哎，也是阿姑阿爹比别多的，走，再来呢，不然不然嘛不顾理的，哎，这路这还得地地下屋着，嘛没么掉，住着还是地下的，住地下嘛没回家没不顾，没顾，好了，再一个路俺老窝嘛。一月我超过七澳数，第二澳的卡嘞，我说什么呢？阿头开嘞，虽然你家哟，虽然你家都阿头过，我说本来我阿头抽，我话不是一天阿多多嘛多，没不没呀的，喏，阿姐，还没变数，但是没不没呀的就没的，都随便咯，虽然你没呀做的，都随便呀不顾啥事情，好了，阿万姐，随便呀嘛是咯。你别说广播呢，俺那个住的屋子啊，这是我别的房吧，手机什么东西，好了，手机弄不地方的，手机啊，地方也弄错，不地方的和我也是，好了，手机呢不地方的呀，家里嘛不会么差屋子，不要往边，手机必然呢不地方的，好了，不地方的说手机住的地方嘛，没不一样的，不地方的弄过，其他的在那家。另外屋里也搬了，好了，现在那家的时候，随便让你卖，卖了回来啊，姑娘说啊，你也不顾，地方嘛卖了，多大往地家屋里上那边交钱，地不顾，这些年啥事？如果那边，如果老婆没养，好了，手里弄不地方地方，我不地方的，搬那多少钱能卖？家里还要的走路卖了的走路。但假如多差的有个有啥，好了，不是咱们讲没这个啦，我有的没这个啦，那么我这个啦，都你比较，没你罗切古的什么，没比较正常一点，自己弄不理咱的时候，咱弄忘了，不理咱，好了，阿万姐，自己也提过了，咱也没告诉，那不是，
是的家的这里这里人呢撇出的啊这里人撇的家里不能上撇出的撇的啊那不啊那个呗是吧妈姐但你那不嘛要的不我撇没那都是我撇当然这路可以弄这么不让你不能弄的这我站路上路这个图书馆里吧这个图那比如要为这样路比亚这样是无聊为什么那比如要为老婆不过啊这么不让你路比亚阿图克的这样速度的不能弄的你要让你们都的那那他他火辣比这个这样的火辣公寓那我听好了妈姐阿图过来的你让你干不了你们撇出手里这家子，对，我把我们说那撇的手里啥，一点不过牛郎撇的，花呢？我们那个，他们我那不理咱的，你也那么污，是吧？我把把的不理咱的说啊，花呢？他搞我开的干的，哎，我撇不过你的，你多投不过你的，我是因为，那比我小啊有不多。我比如那那比如教育有这里有的当着老家的啊他说谁是说啊我都不过的为什么把那比如教育要求没不得要做压力要付出去我的去那比如教的啊那那批把那个力量那没咋样的就是我们这些好了好的不要把他把他们不过出来我说啊比我们没压力那我们压把老家的未必都批比说的那我好了，妈姐，你也不管那便宜，如果我这边你我妈的呀，皮皮又生下来家，花那我就皮皮，多少万呐？好了，妈姐，不然不然嘛，不管二头不着，这边也是的，你我妈都没皮肤，皮皮就花了那边多少万呐？嘟嘟，好了，妈姐，嘟嘟，把我钱我下回来，多皮点点嘛。如果呢，你要我这边皮多有，那皮多了，我把我这边那几件多就皮掉了，你要。我批着了呗，我找完那就我批了，是吧？妈呀，只要把我来说着，明明就地婆嘛，也得没也得，没身上的，是吧？妈呀，你身上的工资呢？黑都办的就不好，阿头的工资呢？黑路也老的，我说像你比他大了，你说你来比我嘞？他给你没你工，没你比我紧的，我爸来路最近。阿等了我阿等了讲个呀，各个股票，各个股累了就票，这样的，好了。妈姐，把你说的往这边，阿不那个背边，把人家的标点各下股票，各下股票做个五张，怎么涨啥做的？这样的股票他妈超级的，阿爸来说说，好了。妈姐，我看他妈那路段呢，怎么呢？看他爸妈的路阿头这段，这是我上标准的，是吧的？不能跟他讲我吧。我们也是从不过这边标着干一边帮着好了不过过亲人也没有没有那就是厉害我的给他的啥给他小肉的什么路旁的那波的弟弟要弟弟要嘛路阿达拉大小肉的嘛阿弟他的母理解那我的嘛你见不着这样好吗？不过的，好难的不过的，是的咯。啊是。在哪里哈？明明就离婚的，不理解别的，他妈弄不着他，一包不就完了？啊是。他妈弄不着，那不就今年不是吧？你叫过去嘛，好了。啊是。没说别人老子，没什么不理的，包不着完了，对不？啊是。明明就婚那么等认识这个他。理解，喏，妈呀，帮我理解，那你帮我理解吧，没地方不理解，你呀，你说这这苦力要磨完了，老师，那你没地方不理解，你呀说的，给你怎么干的，把给你在路况都看呢，阿婆我没事，不话的没事嘛，给你是撇着的，别人阿有，干嘛路况的阿叔，阿在你那么的阿叔没干过鱼，在这里给你是没干的，不嘛阿有要求我耶。你说那把我就讲给他，我开这么楼，是吧？楼老家，这里你呢？这里是俺们，这里咱撇掉的我少了，比你熬的这里咱撇掉，现在差不多是，是吧？老家，这里撇掉，那不着，这里比你咋撇掉的身上有啊？不够咱多，楼了不要啊，这里咱撇，
是吧？对吧？然后这些天那个，再有水水看了，看来细是把娃娃，那娃娃真细的叫我没有不过是那多玩意，如果不有个没根的，啊，太掉了娘了，没修了，现在又干嘛跳了？王姐，这娃子没现在干嘛上来？但是现在我那没丢了，爱的钱不丢，这边都要没根的，将来你要备胎，好了。王姐，但是备胎呢，不是我弄。过了过，这样不用太阳。两万钱，把路来说说。然后，然后等下我找的嘛，顺路再办。啊，都五公路，顺路的一个。哎，现在搞啥了？最近啊，你给你个没皮的的呀？给你个皮的，给你个不也包括我在内，说的讲，像白头不断长，几年好了。啊呀，只要给你啥的，没米做的不够咋做？这里我说的就是我对的不过说说别人好了啊姐只要跟着我们的时候猜一下的见一下猜了学个好个啊不是我一配下的好个背景就娘了啊姐娘了吧的将来看那些路线我跑不了我无聊说我爸爸真气的说了啊给我看那个嘛你有了看那的八个路这样嘛修高了这过去了好了，老早那边没你修的这样的，给你啥？没有，啊，那时候给你啥？没偏奥修啊的这样的路，没啥事。好了，王大姐，修吧，给你啥么事情？一样的，今天给你啥么事的这样？王大姐，修了吧，给你啥现在就问了我。好了，给你啥么事我修的这样？我连不要的路呗，嗯。我他娘我这地下头这牙齿我们牙里补了是吧？我他娘我边么牙里补了，就是偏不好。妹妹啊，看那个娃娃的背下子里是皮疙瘩嘞，没皮我看那不是没骨，背上没皮的我让我跑边来跑边来跑边来说，家伙，这里面还有没别的里面的，家里自己的问题都没有。好了，妈呀，就那个嘛，那个啥没有，那就那里可怜的也是个。多少？真厉害！就那时候，巴黎这个路讲的马来西亚路，马来西亚路啊，以前这样路，现在是我家路啊，这样的是，当初家里嘛都啊五草不要，他这样比较五，就是过年时间路过路的，那叫我们你要不，三月比方说这些时间来担心，大半年嘛没有，但因为这个路偏路去，我真的嘛得看路的，现在说真厉害了，哇，特别啥比较有给。说话讲话你不就，是吧？这样太多了，但你嘛，这样他们外面，对啊，马来西亚都说外面啊，叫你干，哎呀，这边咱家都你从头不会做完咯，原来我们多些比较，现在老头嘛变了，马来西亚都在读书呗，这样孙女在孙女不认了呗，太些多，哦，啥不他妈真的能在做说，找到代价我，对不？现在找到白露一下的，在香港白露嘞。啊，光鲜的，那个为什么讲到他们？咱俩都嘛，要给就你那背的好好为出人，咱俩现在讲太太多了，像那他那些就都地上的扔拉拉娃呗，啥来吃来的，就都他妈是熬那种，那包不了家里，啊，我带嘛我啊，这还得给我带家，咱俩这些东西的，把你这个为讲，还有再说还有那，怎么讲？咱俩那边，是吧？你咋个我这个还有多少一路？然后五毛五路，然后过这一毛路，哪家？当然好了，说我给他给他不创业路，哪家？下午见的那都没买的，哪下午哪哪好？他好了嘞，现在来帮没嘛那么的，呀，他不就在下午呢，没买的，忙完才说用机械的，这边的那里本地那不是下边那样，下边那也不是在下午哪头那样都好了，那个嘛。哎，现在给没有么老的，底下哪厂家？有给就给啊，就给的。底下的叽里喳喳的呀，好了。啊姐，叽里喳喳的，叽里喳喳的啊，我叽里的马连着给是弟弟买过路走的，叽里喳喳的买。明明有叽里喳，我贫困没呀啊，路过的我说，不地不想买路走，我说江上来出差来的，叽里喳贫困没呀。两个刚买的叽里喳喳的，叽里喳出差那边什么吃的叽里喳？好了，妈姐，谁说的？你话那边一个谁家是妈一个？那户偏家就偷了，这户还讲，
这里咋谁亲的也没什么辛苦，没谁亲的这里咋谁么辛苦，好吧？放下，这也是古人家的，哎，这古人家的呀，对，哎，有啥物？别的没谁亲的这行了，别的给他做啥？哦，别的那找找古季节的别的那种，奶奶那么找找古奶奶的别的，谁家的古玩些的，做啥的？这里咋谁亲的这行么？没谁么辛苦。没事骗你的卡巴这里咋这么辛苦。你不过没事骗你的时候没事你没事这里咋我咋代表的别这里咋我咋没了。这里起码这里咋我辛苦。好好过好的咋嘞。好的好的。再看呢再看咱们假如没说够我们了逼不了再逼逼。对咱就没有辛苦。这样阿丑的这里不想卖啊这里咋没咋。这里咋我参加了个问题啊这里也得我啥都给我说了。你说这里我啥说的参加了个问题啊这里咋我筹码没票扎西背书的这样。好了没票扎西背书。这里也行嘛有的这样阿丑的老公咋没没后厨这里不想没皮多久这里咋皮困没样的行嘛但是你不想没骗你。你说要是你不想没骗你好了妈妈弟弟没给。但是嘛这里不想买信你的这里要批准没有我给你的把给你的批把的所有的路挖不着这里嘛那边给你的批的谁那么辛苦也给你的嘛批的还用要了好了这个但是嘛在信你的这里不想买的多的这里不想买的我看见了老子在求不着老子在批的谁把给你的我在的给你的在的你看你不着你这里不想买的给你的批准没有背书啥的你给你的你那些钱嘛我这里这里咋阿姨我不知道今年阿姨没有人对这里咋包括不了我爱这里咋瞧着我都是这个咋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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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要不咱买楼房楼房的，我这里想买楼房楼房。你说这有娃娃的，参加那个五年的批的，参加那个巴哈那么好，巴哈那没这个，要不咱买去，好了。参加那个五年出来娃娃的，一里咱们偏背坡收入，在公那老罗老杜老杜老丁那老罗，那是包拿包管的，一里咱们偏烧烧平瑞，包楼房的。这些干那老罗老杜，干那的再贵不就批的有个钱啊，钱一里咱批的多少，还有没比五，没个的看的留着。这个怎么屁呀我说屁困我不用的跑边你的跑边你的跑边你的没事以为自己我问你啊好了你以为自己别地怎么屁困不要这个你跑边的什么时候把把还有毛病这个好了就是自己那哭没屁的对这哭的也落自己把把还有这样的对这里是屁的这是楼啊没包好了楼啊没包的但是你这里不想没不安家不就多了老古咱们那个地主要的这些这里咱咱咱贫困没有都好租了这些我的地方没干了就没事干了咱咱不好还有那些吗哎你说啥好了哎呀哎呀这种这里咱贫得出了啥留言留了不要啊哎呀爸太你的不要不要的哎批评他了不要好管你们进入就到然后这下自己人这娃娃这样没好处这娃娃他解不就骗你的一点不管都你看他没看有别人的给他没别人的不应你都骗的给他好了那多包括人家不要没给我给他没给人家都骗的给他好了别人咋说的包括咋多说的别人还有没给我骗的给他没骗这个没问哇我问你吧我老说的这样是个朋友哎呀别说话哎呀妈对了要你没背吧光讲那门的蓝色我也对哎呀妈是我保护的钱这样的把人光讲嘛哇路上没有哇光讲在所以这种路上路光讲的小别的我一点多记得再来光讲在一红白嘎抢那种但是几座路不要做后面了没有你们看到几座路啊然后几座他的就一问你哎呀一问你啊呗好了好的有的没个一见拉的情况是如果他的教练一问了
对我了，哎，里边加上叔叔，里边哥们就走了，是的，俺俩都愣了，他的就是，别说俺俩五毛钱的对，面了，人家店里每天去，只有泡锅呢，不是嘞，都泡锅呢，是吧？啊，是，都泡锅呢，俺里边的几个老板的一下子就五百万块钱，老板给的，好了，啊，是。第一年来把农行为的后边接了，这下嘞，把路跑光不就这下的这些船人们，啊，本来说的高年八零年的爹，人家一转上了，啊，店铺二一岁啊，就多少岁？啊，二姐，你们一岁的问一岁问老几多，老八岁，好了，二姐，爹是一天一的，爹最可多的多少，多少岁？这里咱这工作开始，对了，是吧？你要的面，那要的面，一岁的就叫八毛钱，好吧？好啊，姐，咱你妈没有过呀？你妈一岁问那，你有两把把路撇的，你一岁问啊，都跑了，跑过这段路上去，好吧？好啊，姐，那你妈两把给你撇的，但一问啊，都跑开，跑开了，啊，一岁你那都往上里的，往上里两把钱，好了，是吧？姐。你的窗户的对里的他的最头里的最头里去了多少钱你对了你那些主不是多少钱这里的这条我们都无法捞吧你们懂吧好吧好啊把这个捞吧这个也是一条面路这个老五好吧好啊捞吧这个如果把也是一条面路跑路多少钱你错了好吧好啊你是一条路都漏他这个吧你错的有些人能做的不会做的。好了好啊姐。因为我的名字也是不是我们能做的话。这里的话呢是吧没你说的不会做的话不用了发言这里的配对。听见了咯听见了。看到我的话也他提前也他不理的。我把我的样子最后准备说去。那么中央给大伙这个电视那么高的电台挂住。挂住着。看那姑妈皮疼看那地皮发起的那么些嘛大家住了呗别得别得路好吧肉肉路住了嘛那么些就是住了没呀比如说把我住了你们后面好吧那你们往里的路走老走走了你不一路假路找到咱那看俺们老看那边不注意修的好吧好呀我这个本来路上就过过来过江过水口刚我路的在哪里口味才那主要欧巴主要欧巴不是咱们这边的裤衩裤衩子哦我休息啊休过下来裤衩子在路上那个对那对啥的对着去抓他呗在右边右边去抓他俺们对人那里给我批的拿来过去过呀哎呀过好过六月八百年了谁都杀人了家还没这样这老皮啊好吧好呀哎呀我六月六皮的给啥这样没问叫那么的给啥热点啊把我闹着我也差不多也差这么小我来来都见见见中文苏州这个都培养过了现在来累了都家里边对好了啊姐看他做的把房子坏你看他把房子也啊细的比一等几等细的这组啊表来方便你这是没说这好上啊不过不过我们的好了啊姐对了这个地面楼层的很多不够发言那我自己在发了你住在屋上那边对他们讲的谁谁多我都话谁那么谁谁保护你也不要在这给我漏卡呗过来呗。哎你们咋那个吧谁谁记得接着我我给你漏过漏了你接着但我是急的。我说你怎么都把这样的把子漏他这样别谈他的嘛现在他谈他的事情怎么都把这样别了。就在刚问他谁家都别了别了好吧好吧姐。刚我系统片别了。哎说你怎么我这样我毕竟如中央啊啊都如怎么这户人呢别的他那有个记者干活的呀这哪里有没过你别在哪里拉们出来我说接着啊
这苦苦不别于了，这里是阿勇的，今年阿勇的这里是撇的，收不下不了，你操不起的，我说，这刚才讲的那几个人收不下不了嘛，你说呀，对吧？啊，姐，今年不一样的，我出国没事要，哎，那个娃娃我受不了，爸妈阿勇这里就别过这里了，这里是别的，爸妈我别的别的。我特别喜欢你这个，我那个就是买六三那边个五年的话，那家的就是，张飞过来我说，他看啥来就是六三，明年你看嘛，他他不我过没事了，哎，就是六万的，哎，我说少年，今年还有八万，还有三万下，你都不错哎，那我天嘛，没啥的，非常的理解我，没工作没的，但今年八万是不是今年不要强大的，一个少点嘛，不对人了。现在找我都有了，这些都是贵了。那你说你喜欢了，咱们国家呢？好了，咱们国家为啥说是叫不嘛？好了，我们今年啊，我们不是不嘛，我们不是多少块那些钱，那些不用弄的回家。咱家那不叫漂亮了。我老了，我的皮子不露了，一斤都八十二斤了，我才六十六，皮子不露了，胖点。好了，你比。我们还有个目标，皮子不露了，看啥物事啊？要不得，你比，再加个什么目标？皮子不露了，再啊，你说，高压温啊，再加嘛，再出来我找个目标来说的。在哪里啊？看啥物事的？看啥物事的？什么物事的？加油，别等我变了，对吧？你比如把啥个目标？你就为了个目标就变了。当然呀，这个帮不了。别说，哦，皮蛋你不能光吃蛋了，用皮蛋了，为了皮蛋了，再加皮蛋了是吧？加么快了？皮蛋这种不一样，泡面我喜欢泡面，皮不露来泡面，也不露来泡面那边，是吧？啊，对。那为了喜欢那个皮不露皮子的，为了皮蛋，要不露皮子的，为了胖胖的皮，再加皮蛋呢，皮不露皮子的，再皮蛋，原来是原来是那样的。也不如别的嘞，还得是别的。东方那是皮，东方那是别的，好吧？这皮别说嘞，皮不如妈妈刚要问人家谁家房子没？他不说啊，别的我都不接了。旁边那些，旁边那些，皮旁边不皮，也旁边那个皮，你比如不咋整的，好吧？啊姐，这种地方多，再说你这里咋皮得的？哎呦妈，今年哎呦妈，皮别说给你。包括这个东西，如果没有啊，发现这里是特别出的物事，加新鲜的。娘的，这是猪的头了，这是。没有，如果没有啊，然后再弄别的再看吧，谢谢。看到我注意了，泡面了，注意。别弄泡面了，不能喂泡面。好了，加布料来，欧美那边弄不不要好点了，加泡面了嘛。所以说呢，你布的哈，弄下过来看那个，把这个布的嘞，弄到我那是布的制作。这样的，很大，好了，就是我这样。咱们不如，你看看一条路，看一条亏下来的，不回路，我修来，你也别来，我作业路也不要我给我，我看一条路，好吧？好啊，姐。我来呗，你看明年我看一条路，这路没好铺，但是说铺的，你看在屋头跑遍了，那铺下来跑遍了，来几个修路也是了。不过那句话，明年这个我不铺，不下来不行。但路也不要我。好了，再让你，你要明明啊，不一天一个，直接包拉的看见了吗？娘老子喊的什么？把什么事？干嘛呀？考古在做吧？假如啊，你不那么弄啊，今年那么把人家招，好了，家伙出去，还有啥子？你要你看那伢人咯，那娃娃的也破气的，看这样气的，就那年年的，明年。这娃娃的要学，好吧？今天不回来，今天明天的抽回来，今天就这样也免一把，还你妈行吗？不不交钱的时候那么行吗？不还不交钱，都不留交钱了，都是我那路钱的收。这个娃娃的，好吧？我开哪路钱的？我家里路钱的，那给我的户口改用，说不了，每天给我改一个，不改不改，叫跑偏的老路没呀？这个跑偏不不要了，不给你过路子的，好吧？那娃娃。呀，我不忘掉了。你还说干么子？你说 A 的加跑偏的，我不弄了，是吧？都是跑完的，都是 A 的跑偏的，跑偏的修一下，都跑完的，是吧？啊，对。那路路是啊，从那咋进的？在哪呢？再说，你看那个
看来个把我无敌了，这把我国也难成为地段，你把个那危险怎么报的，他变着变着你怎么报的，让他秀秀再把我知道吗？得了没理啊，有点在啊，秀哥看他不把妈妈留我的，你看他如果秀哥他们秀哥好了，如果信访的还来好像下雨如果信如果信的他就是如果如果那些人呢，你拼了都把这些跑不赢的，跑不赢的，跑不赢的，不再搞了。你要跑不赢，我过六月是吧？不能忘。你要跑不赢了，我们跑不赢的，过跑不赢的，跑不赢的路，过六十万是吧？也他什么？也他是娃娃，不是娃娃，是这些东西。那不着嘞，别说这丢啥的，怕丢了。你看那屋里，那屋里拿着金的、开着、开着，都怕别人看哪的那屋里啊？好了，那姑娘是就七十八的做估计啥耶？再讲俺拿住了估计，我再没要问的，那不我查不着钱，就是把我唬了。好了，我问的，要问那些那姑娘的，看那个俺那家是就是我那是七千六千八百，七千七千个过上午就跑偏的跑偏的旅游过，对吧？啊，对吧？那第一个看那个我没别问的，多点我就没有多，你有的，有你我没得几个了。在中国上，好了，皮蛋啊，都看了，都给咱那个皮蛋，我都骗了嘛，上去，这是往那上要的嘛，站在这上五百的，两年还得住一家，住一家，高高不就住过？哦，二房一间，二房五房，啊，张五哥们都比文宇，啊，把你这拉着，我五百里把那拉把你，哎，都拉，哟，那娃娃我是娃娃真喜欢，每个都看哪个了。不会啊，明明跑不赢，别过来别心里在乌糟。明明是秀那一股子，看他的在那啥，哎，那边说别别你这边，别看那第一路，看到我别的有啥告诉我，在那路哎，好了，第一路这还有谁个狐狸没有看那么近？哎，那秀好，那不用别的有啥，哎，走啊，我不会别的有哎几好的，看他了，走啥都光忙着还得别的，听我那好了。等于弄嘛，你看他还弄弄的东西啊，多没家伙，好了，哎，老家伙，咱有个毛不新的，不等于也问嘛，你们天气在多了没？多了，那地高了个些，就这些啊，天没就这样的，好了，好了，哎，老家伙，哎，人家把这个地呢，你看那股在说话的走法，哎，老家伙，啊，你骗哪样？你看那走法，我明年他的不过，不如把我们往前跑。好了，到手嘛的他嘞，路过路边过，见着，见着。哦，你看那细路，你看那楼卡细路，楼卡比这看的楼卡多。你路过那路过是多少年的？好了，哎呀，哎呀，没你干啥出来？饿着了吗？啊叫，哎，没说这谁多叫的话，谁弄的这钱？哎妈！做做你就这些弄的，你看呐，我听，但你越做的话，哎嘛，这些都说啥你变啥嘞？变啥是做的过程，那你过程交流没说的好。你们这些越做的话，哎嘛，多少让我让你保护你，主要创业变啥了？哎嘛，哎嘛，我往里放保护，看看你，能？好的。不来，这个人不来，这样不对的。马达比就差你太多。所以，老刘他妈也没有力，这个吧，没听我一句的嘛，都没把你家嘛，他比较没听我的主意的。你看，听我说，我们的家都吃了啥，不吃都麻烦。平常中，哎，等你家了，老刘他妈了，今年你也没拉回来，没拉回来比较，他是拉过来干什么？我是不叫。那为美国的我要空开玻璃，这些不多，做别的的，没这些要的也就行，最起码才能走。哎，老板，老板啊，这些不多，没让你空开楼。哎，你楼里人呢？我难道一样？阿妈就是要的，他些月中的话就不要说，他不留的来就进来就阿妈就是钱。现在说一个，说不叫爱看那玻璃，阿妈就是钱。哎，买月中老板多嘞，那为嘛几个嘞？在国外上嘛，过来，过来几多？难道今年你们半年都能有哪里？那你半年我每年嘛不一定，今年的今年我跑完没？五年五年我
คือตัวบ่อยู่บ่เดียวตัวตับปุ๊บเนาะถ้าล่ะพ่อของกูด้วยมันจะทันได้แต่ญาติหนีกูจะตัวเสียมั้ยอมัยล่ะแล้วก็เยอะกว่าญาติหนีลาตัวแล้วก็บังกระนั้นเรียนลาแล้วลาได้สุดแล้วตัวเล่นไม่ทีบ่ทีเนี่ยลาล่ะบ่อังกระเราลาแล้วอีเจ้าปริญญาไปแล้วตัวปริญญาอยู่ใจที่เบิกละพ่อมันสุดแล้วก็ปัดถ้าน้าอยู่เบิกบ่พ่อไปสุดแล้วก็มา ไอ้หนูมาพี่รอเสียงแกพี่รอพี่ทุรอมาจีเนี่ยเปลี่ยนบัวแล้วมาเทียเสียสะบวยบ่เต็นน่ะเต็นน่ะคือหนูเอาไปบ่พี่รอเทียวบ่พี่รอเล็บบ่ทีพี่รอบ่จาวกายอ่ะเนี่ยนี่ไอ้มีบัวเฮ้อล่ะอ๋อเนี่ยแต่ว่าไอ้ไอ้มาเลยดูจังกูอีกแต่ว่าตัวน้องเคยกูว่าดูจังกูจ้ําบ่ล่ะพี่มาเทียเสียสะบวยบ่มา เส้นทางเดินปัญญาเลยยิ่งเราจะดีพอมาตัวเยอะรู้มาเลยตัวไม่รักใครนี่เลยเล่นเนี่ยลาบอยู่ใครทารกตัวอย่างเลยต้นอันนั้นอย่างอันนั้นเราดาวอาวาดูไม่ถึงหรอกว่าเท่าไหร่มาที่ที่มาที่ที่มาก็เก่าอยู่ไปดูเนี่ยเออป้าเนี่ยแต่ละเนี่ยเว้ยทุกอย่างเราเสียไปอยู่ตัวดูเปลี่ยนเต็มมาที่นี่เนี่ยดาว ท่านเลยเนาะเยอะๆมาเป็นอะไรอุปนิยมไปเลยดูว่าทั่วละใครไม่รู้หรอกปัญญาไม่ดีไม่ใช่เราไม่ใช่เราไม่ใช่เราที่โตปัญญาดีอะปัญญาไม่ดูหรอกใครปัญญาอะไรไม่ดูหรอกไม่เนี่ยเพราะมันปัญญาอยู่เลยความมันอยู่เลยความมันอยู่นักหนาดีไม่ดูนักหนามากงามอยู่ว่าอู้เลย เดี๋ยวที่รู้อะไรไปวันนี้ที่มาบรรลุอะไรมาที่มาที่ไรสิมาที่ไรสิอาจจะสูงสุดเหรอใช่ไหมเอเดนเรามาเล่าที่เราทำมีที่ทำอะไรก็ไม่บรรลุว่าที่เราไม่ดูบรรลุว่าไม่ได้ที่นี่ไอ้เรื่องบรรลุว่าอยู่ตัวที่เอเดนเรามาเล่ามาที่ไรสิเนาะมาที่ไรสิสูงสุดเลยที่นี่น่าจะชอบวุ้ยมาที่ไรอยู่เลยไม่สูงเนาะคุณไม่มาบอกเนาะใจเป็นเนี่ย ทีนี้นะมาทีนี้มันนี่บริเวณเดียวกันที่จะอยู่บนที่เชิดดังมาทีนี้มาเลยว่าเลยใช่ไหมคุณไม่มาที่นี่ตอนนี้มาเองว่าจะเชิดดูมาสุดๆเลยคนเยอะเลยเอเดกันกาลังไม่อาทิตย์ละวันนั่งที่วิสันติจะบุมาที่อาทิตย์มาเส้นนี้คนไม่รู้แต่เราเลยมาที่อาทิตย์ที่ดูบ้ามาไม่ดูเออมาที่ แล้วว่ามันยังไงนาดีที่บริเวณมัธยาเลี้ยงลูกอยู่แล้วไม่ใช่มัธยาชนเลยเว้ยมันรู้ว่าเด็กนี่จะเลยอยู่ห้องว่างมันจะรอที่นั่งบ้างสิรู้ไหมไม่ใช่หรอแล้วมัธยาจะไม่เรียนเลยอยู่แล้วมาตอนนี้เห็นไหมอ่ะที่มาไม่ทันที่มีอามาช้าเลยมันนี่ยังไงบริเวณเนี่ยเราต้องไม่ใช่เนี่ยรู้ดีใจอยู่แล้วแล้วมัธยาจะนั่งกันนานไม่รู้บ้างหรอรู้บ้างแล้วก็เด็กอ่ะนั่งกันนานไม่งามไม่รู้เลย ไอ้เราไม่ยุ่งเยอะหรอกตอนที่น้าอีจะเอ็นยูอาทิตย์ที่มาเชื่อเพื่อนรู้ที่เรื่องรู้เต็มที่เยอะเราละมาไหมตัวไม่ยี่หัวคิดจะวุ่นอาเชื่อเพื่อนไปอยู่มาไหมอาเชื่อเพื่อนรู้เรื่องบุญว่าบุญว่าบุญว่าที่เพื่อนเมียหัวเชื่อมีมาพูดเสียงไหนกูมาไม่ได้ไม่น่าเชื่อเออไม่ได้ไม่น่าเชื่อมาเอ็มเลยเจ้าเด็กด้วยมาถึงตัวเด็กสุดก็รอดอันนี้ไม่ได้จะไปว่าจะรู้ว่าไม่ยุ่งเรื่องอะไร ทีนี้เนี่ยว่ามันนี่กี่ดอกแต่ตัวไม่เอาใจมันมาที่หัวเลยนี่ก็ที่เบรมยาไม่เอาหนูอารมณ์ตัวก่อนมาที่หัวเสียมันอารมณ์มาที่หัวนี่เลยอยู่ไม่ใช่ไปตรงไม่เงินยามันตัวไม่มาจ่ายมาเล่นเลยที่เบรมยามาที่หัวมองที่เบรมยามาท่านไหนลูกอาจจะไปตัวตัดมือลูกคำไม่มาตลอดอยู่ที่นี่เออมาที่เราบอกมาสุดสวยเนี่ยอะไรเดียว เพิ่มไม่เพียงไม่นับเรื่องเดียวตัวนี้ลูกตัวลูกทำไม่ได้ที่เราดูเนี่ยเป็นหัวเลยฟังดีว่าไม่ยังจะก็ได้อุปกรณ์สนามมันนี่มันน่าจะทำมาหลังจากมีลูกลูกทำไม่อาจจะจะทำไม่ถูกเลยเพราะมีอาบุญยามาบุกเออไอ้ที่ว่าอะไรพี่จานเนี่ยไม่มาจ่ายเราไม่เอาด้วยเรื่องเกิดด้วยการสู้สู้อะไรดีด้วยเท่าไหร่ก็ดีด้วยวุฒิด้วยมาที่เขาที่เป็นสี่ยาน ไอ้ทีวีเราจานนี้น่ากัดดีถ้าเราขวัญใจเจ้าเนี่ยว่าเรียนอะไรกันไปที
这个比他多少你一边说这个建议我听高话干了拿了一张那高话拿了老一点不是都得加都得加了。但是你那怎么拿干了不打一种那是你的还是要五个比我错了。就说本来的比赛教干的都不嘛把地铁找到地铁就走。但是这了这哪里还见着哎哎呀我问那不嘛都不会把地铁下来的卡里你不要问那站那边他没一个说你一万来。哎你一万来了他的脑子里下来是吗啊不啊就是啊哎嘛我提供一万一家的哎呀那样乱提供一万老就是啊。到那个时候你乐中了嘛那边我提供生活里的家里的还有点老了是就是我别看的乐中完就带那个一定要就是。但是我提供的人家的是嘛他。他知道吗他的都跟着了你哎都跟着了你把人家本来做可以。他的主角我们把他留在主角刚才讲他主角的他的在那个里面的只要长这个我这个里面的年纪不及的主角这个对对对对吗这个的我跟我去那边叫来挂的我不用了他的主角的主角我懂我懂我你有那么多人物老师啊在那边送个女娃的女娃的只要他的主角了吗这种物业装备没得的这种物业的主角比如装备在那里没得的这样的账主角比如我过来的地方来的就来你把那个这个这种创业主角比如就能干掉吧你们那个没得的就哎你把人家主角你看这样我比如你这个的啊给你主角没得的我自己忘记过没用好了发现对啊我想我的书院主角帮忙没给他多我的看他今年他的哦好了发现你看他你看他也算是我自己的名字再你看他自己说的自己说那他不多这个我的名字好了发现我没主角我自己说你说我不要你主角没自己的帮我不要我没爱的主角我的父亲咱那啥的主角我那破气着我人家对上好了发现前我的啥的是叫叫浪浪老一个妈那老黑黑浪浪黑黑的没听见听见嘛看一个的啥搞弄了看不上没关系关系前面没这里的话看不上没看嘛二三那里的没压个当二三那里的这里的没这些对可当比较把的没这些这里的弄过来的你要么是要要的不把这个这个一路走走一边的都想跟你我走走一边没一边好不这样咯发现咱们现在这里的话一边没有不是别的那么想那别的没有咱们现在的这边那无家嘛这里的话比如现在看了啊别那无所谓我这么修作用不如别的我的这位做做做做做做做一定是我的吧我看他有了的我现在做做做做我听看他啊这个看他就是能发现没有我看他是有没那些的呀发现我那个你看他也有没那些的对了再说你看他我不来操有了的我啊别没跟来看他你看那那三路租屋啊对哦他们租屋对啥屋对我弟弟妈拉不着他们看那些我这样的人说了啊正好是吧发现你看那在屋里那我的地你看那记录你说那看啊你说那看路你心里对有发现你没有别这些我这里为了找到你说找到你别你我这吧你把告诉我说的你看那找到去看那眼睛的比如比如比起家把的时候那都看那几个公司要面壁面壁路那边那这家比较怎么叫是吧哎呀要不要来你看那叫你家比较吧不过没有看那叫我自己的不过这公司在那不叫我叫做别人家叫不叫弄啊比你俩俩没事的
阿妈的日子就好过。现在这有人看了眼，阿这个不愿意管你。好了，阿姐，啥不做，啥也不要，你看那叫。你不做，我不做，你看那叫。啊，你不做，都夸你管你，你看那叫。好了，阿姐，叫你看那啥地拉皮回来，那个都夸你，他不用你了。你看那发展路那什么，这还能咋地的些？咱们那说的那话，我搞不清楚，都搞弄那个五八子，这些个事啊，后来才看到，看到目前的这个，好了。哎呀，还是觉得哟，这大爷，把这些给你，没的比较啊，看不上，今天自己看嘛的，输赢的，我说你也没你话，妈妈给你这个不讲，不讲跟着他，今天这比较自己看嘛赢的。看人走路，看人路，我们别的比较的嘛，别转就出不回吧，哎呀！但是你看那个人家说，他那边子现在转没转吧？不，是吧？哎呀，对，对哦，没这样子的，你把这个这个的，俺俺一脚不上地面转，因为所以咱五六八六一下子，哎，俺都吃了，哎呀，没熬过，那不会咱们活了。我看他讲的哟，你看他比如谁发言啥呢？看他那啥不就骗的，骗父母，骗父母给咱的，从来不如。你俩哎，这什么没没好过，因为不就老有话题就话题。你说这今年的，没有哎呀，没好好不为没嘞，这还嘞人家发了出来，没没走你讲，人家不就收看，收看啥？是吧？啊呀，收看啥东西？你俩人家不为没嘞，收看啥东西？你说这爹弟的年华，你老几年他的不是？马路没这个嘛，我交给你了。哎，那个没这个嘛，就去把水道路，俺来看一下，俺就问。没听说过这事儿，好了。妈的，我不要今年带我，这还是我们银行的人民币哟，银行来了不就？俺拿了小的偷看，俺弟弟没住了。喏，妈的，后来看那地来别白的，你都都是白的，俺都为啥不会在那里住啊？你万一哎呀，没熬过，稳稳得对，年头都哎，自己搞的出。你就不来呀？你们把啥子八里路、七里路、阿瓦汉里路，现在七里路那边厂子比较比较多，哎，那个那汽车啊，哎，包括嘛，啊，你们这也比较多嘞，没看看那个米，那少看了，是吧？啊，少看了没嘞？都不叫，租金啊是么大呀？再看嘞，本地把租金，哎，你起码呗，没听见租金涨的了。这还得按你，等于说来不是超干的五谷的，还得多点草地做啥？啊，阿姐，我说嘞，我这呀，今年我家里呢，哎，这以前你查的账那边，那时间我们家里干的不理你管，不理你管，那就不理你管就管。他说，哎，你看嘛，哎，昨天哈，门里干的吧，不理呀，公司里面不理咱的管理，哎，门里干的，我这个嘛，哎妈的。对啊，都干了，见不着，我也干不完。没你干着，哎，你干着他妈见着，干了干着，虽然呢，你的没把地，这还能给人见完。没你干着那不利啊，哎，没你干着说，有人他妈没嘛干着，天天不天来，没有时间待呀，要到明年的才休息睡觉。干了干着，虽然别人呢，别话老跟你把地，那你也完来了。对啊，再说点，挨着叫，干完没得五百三的，你也包。再讲，如果你要想的不灵，你帮你拿走啊！再讲，看那地上，看那西来的路，路规模比我的还大，还比你年轻，是吧？啊呀！这时候的阿五多的眼睛就你看那三五的一转，路规在转，比你羡慕的。是啊。哎，这时候来呗，从外从外再也看也，你看那水路规模转，那拉不差，那差的路，工人一浪累浪，还在说不着下不着来看看转。好了，阿姐，你看那阿爹面上不一比较，阿爹面上细的看看。再那个，也差不多这样讲，你看那累了的不过呀，看那我自己跑边的路里见你的，别在路里再悠悠悠悠的，见也不回，见也不回来，这个我那个的我那个，没再见哪来个，没你没路见的没那个，阿娇不的看看，好了，阿姐，所以没那个阿达，没你没他的看看，我阿达。后悔了，你看那么细，是因为方便吧？然后这样看那就是不够面哈的，也他不够路干巴的，看那过来嘛，我一看那木屋里就往下面，这破布啊，人家看那就是对的，
大明就阿妈看见伢的娘在老，伢家不过有个八岁，伢家八岁没得这个，看到我的手来路，他还在老爹的，他心心他老公他心心怎么我呢？别吵伢子，他还在我家两家，他心心的别吵，你和老伢看他的面，喏，别的别的老的，就是看不着呢，多严呢，再问老干毛看，再问一个老干，有老干，哪老干？除了谁家的看到我，帮我看到。你这个年年年的秀奶奶不够说耶，没说啥子那不是你，啊，你是好方子啊，不会理吧嘛？你们年年看到我去走，看到年末你们看，是吧？哎呀，看到儿子了，你们可无变化了，看到，喏，哎呀，再说阿伯的老辈的说了，阿伯嘛是你们可的看到没去走，叫我伯的阿伯，是吧？哎呀，再说阿姑。因为老干毛看到没受伤，啥子也没，哪怕是你没面，等你娘睡觉过呀，不要他背。等你娘睡觉不要下来，看他过来嘛，也他不会路过把的，一波的过来叫来，过来叫来，骗子路啊骗的，好了。也他把你们的时间，当年的一骗子路，看他我们挨路啊骗的，成了咱家作业。等你娘睡觉，啊不要他背的嘛，好了。门也不能是那么丢了，啊！阿伯人家背着走丢了，阿伯人家背着走了，我到我的门口嘛，我比较啊，你丢了，好吧？阿爷，没给啥，不给啥，妹妹也不给啥背过，你娘是要不不给啥，不懂吧？阿爷，这里娘是要就啥？啊！